好，那欢迎大家再度来到我是 Joe 的频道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开箱的是这个来宇科技，这个来宇科技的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我看一下，来宇科技对，来宇科技的这个 V550 RGB 对。那其实说实在，我并不知道它命名的原因或者是什么这样子，因为想到 RGB， 我就想到三原色这样，或许有关系，但我不知道。对，好，然后总之呢，就是这个是一个应该是算是玩电玩的人会用到的东西，就是它是左半边的键盘，对，那。其实说实在，我之前看到这样的产品的时候，我心中都是一个问号，就是说为什么键盘只要半边？对，那后来就是当我有玩一些就是比如说 CS 的游戏啊，或者说什么时候，我才发现哦，原来半边的键盘就是它的好处，就是说你在玩的过程中不会误触中间的那一块嘛。当然也有可能还有其他的原因，对，当然这是目前我可以想到的原因。好，那就话不多说，先讲一下箱子好了。好，那它盒子就是很明显告诉你，就是它是这个东西这样子。然后这一侧没有东西，这一侧就只有它的标志，然后另外一侧也是。然后这一侧呢，它有告诉你里面的内容，包装的内容，它告诉你有键盘，然后有 USB 充电线，应该不是 USB 充电线吧？应该就是 USB 线吧。好，然后还有一个快速开始指南。好，那其他没有什么特别。然后背面它就是告诉你说这是来宇科技的东西。好，那没问题的话就开箱给大家看咯。好，那它这边都有做一个封膜，就是确定说这个东西是新的齁。好，所以就把这个封膜打开，然后呢？打开之后，大家就可以看到一个说明书，跟之前开耳机的那个一样，它就是有一个说明书，然后说明书就告诉你安装的步骤。那其实安装的步骤不难齁，就是把 USB 接到 USB 孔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右边它就是右边大概是跟一般的键盘没有什么大的差别，就是大小写指示灯，然后反面。我稍微看了一下，没有太特别的怎么样，但是它这个应该也是要搭配它的，你叫什么驱动程式来使用，我想才能够发挥到它最大的效果。好，那它右边的部分就是一个盒子，看一下盒子里面是什么。好，右边这个盒子里面呢有一条 USB 的线，对 USB 的线。它这个会不会是无线的啊？应该不是吧？它可能就是这个线可以拆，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应该是电手的，对。好，没关系，先把它拿出来再说。好，所以它这两个都有用一个塑料袋装。那它其实这个拿起来其实是有一点重量的哦，比我想象中还要重。然后我记得它好像有强调说它是机械式的键盘，所以大家可以听这个声音。我发现它每一个键的那个叫什么东西，每个键的按的触感不太一样。像这两个就很清脆，然后这个声音就比较沉，然后这个声音也是比较沉。大家不知道大家对这样大家应该听得清楚吧？对，可它好像没办法对焦到那么近。好，这个也是很清脆的声音，然后它整个拿起来是有一点点重量的哦，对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背面这边呢有开关的部分，就是 on 和 off 这样子 ，on 和 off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就是它接那个线的东西，所以它应该不是无线的，它只是说它的线是可以拆除的。对，那至于说为什么它这个线可以拆除，其实我也不知道。好非常不专业的开箱哈。不过大家知道就是我就是一个比较老实的，对，知道就知道，不知道就不知道这样。好，然后另外这个就是它可以垫手的，好像是垫在底，哎呦，
大家有看到吗？大家有听到吗？就是它是有那个磁铁的。再一次，我刚刚没有发现，对，有没有？它是有磁铁的哦，好不好？所以它不是放这个位置，我一开始还以为是放这个位置，但其实不是哈，它就是放这边，然后你手就可以稍微就是有一个支撑，对。但它这个不是软的，它这是有点指滑的概念啊，指滑，对。好，它就可以放在这边，其实蛮舒服的，说实在，对。啊，你拇指刚好在这个位置，它这个设计真的很好哎，就是其实说实在，就是我真的不常接触这种电竞的东西，但我相信这种电竞的东西就是一定是越做就是越来越厉害嘛。就是当我开始知道有电竞的东西的时候，可能已经是比如说假设5年前好了，那时候其实没有这么多这种配件啊什么的。我知道的这种小键盘就只有那个数字的那种，就是最右边就是一个数字，就有1到9，然后上面有就是把这个键盘开关那个对。好，就不要再对，好，所以它接起来的时候就是它是磁铁会粘起来这样。啊，我建议大家不要太大意撞击，我个人建议啦，对。那它其实那个位置是有固定的，大家可以看，我把它推到旁边，它会自己回到正确的位置。对，这个我真的有点就蛮惊讶的，我自己都有点吓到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它那个线的部分嘛，对。那我那个耳机，我到时候也把耳机的开箱放在这个影片的连接底下好了。那我那个耳机的开箱就是没有测试那个灯光给大家看，对。那我现在就是要弥补，也不算弥补啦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那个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键盘的亮起来是什么样子哦。好，所以大家要稍微等我一下。其实这时候应该要把影片暂停，对不对？好，不过没关系。好，那我那一端已经接到电脑了，所以这一端把它接起来。噔噔，好，它并没有亮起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它应该要亮吧？对啊，这个是会亮的吧？哦，它这边有个开关，好，我耍白痴。好，然后它这边这个开关要把它打开，对，这边对焦得到吗？好，不要再傻了。好，可以，对焦到了。好，往右拨咯，关键的时刻。啊，哦，好，这个有点阴。其实我往右拨了，但是它亮起来了。好，为了让大家很明确的，就是看到说它的灯到底是，因为我现在灯有点亮嘛，那我就把灯关掉。好，我把灯关掉，大家可以知道它大概什么概念哦。啊。哦，这个灯也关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晚上的时候大概就是这样子哦，其实好像有点吓人。对，然后它每一个键都有亮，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哦。然后它有不同颜色，红色，然后它这个都会亮哈，就是像这种离开啊，然后它其实在影片里面它的背光，就是底下的那个光其实很亮，但是实际上你在看到的时候，就是以我现在眼睛看到的话，我是看到这个字的颜色是比较亮的，对。然后它这边有它的标志，其实这个真的很精致哎，就我有点意外，对，就是它真的做蛮漂亮的。好，然后它打字也是可以打的哦，只是说它没有另外一边的键盘嘛，所以你要用这个来打字，它就是会有局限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再把灯开回来。好，灯开回来了，所以整体来说，这键盘大概就是这样啊。那它旁边两侧都有这个光哦，所以其实是蛮漂亮的，对。然后它这个光的颜色会一直变换。然后接下来的另外一个影片就是会是我用驱动程式来使用它，应该是有驱动程式啊，对，因为我记得我看说明书上面是有驱动程式的，有没有？它这边有写。对焦有对到吗？好，它这边有写驱动程式的安装，就是它应该是有驱动程式的，好不好？哦，然后它还有告诉你灯光的模式，就是 FN 加 F1， 大家这边看 FN 加 F1 是随波逐流，感觉有点负面哦。虽然说我不是国文小老师，但是随波逐流感觉就是有点没主见的概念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加 F2 是7彩呼吸灯模式。
好，这免不了就是让我又有想要测试给大家看哦。好，所以它就是 FN 加 F1 到 F5 有不同的，然后还有加上5，所以总共有6个，所以测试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所以 等一下我有点找不到 FN， 哦，这是有点粗暴哦。它 FN 在哪里啊？这个是 FN 吧？好，加上1，哦，它就有没有？大家其实可以看到，我按这个的时候，它其他会变暗哦，然后加这个，它就是可以开关，然后不同的颜色。好，然后接下来 F1， 好 F2 就全部都红色 ，F3、F4 又是全部都红色 ，F5。好，5号的话就是只有5号会亮，对，好，所以对，好，再把灯打开，因为我还是要看一下说明哦。好，所以呢，它F 加 F2的话是7彩呼吸模式，然后单点亮，然后 MOBA， 这 MOBA 我也会建议翻成中文，因为它没有翻，所以我其实不知道 MOBA 是什么。然后 FPS。然后再来是背光亮度调节，所以这个是亮度调节，哦，就是有分，这是比较暗的，然后越来越亮这样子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这个开箱影片大概就到这边。那如果说你有什么问题，或者说你知道什么是 MOBA 模式，然后还有FPS 模式，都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或其他你对于这个键盘有什么想法，就是有想要告诉我的，就是说有什么任何的想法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这个影片的开箱就到这边，那接下来下一个影片会是他用驱动程式的影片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。